这是土耳其战争电影巅峰之作，它被称为土耳其版《战狼》，但却比《战狼》更加真实，因为所有参演的人员都是现役特种兵。为了营造出更加真实的战场体验，土耳其国防部全力支持，派出了最先进的 F-16 战机参与拍摄，贡献出了一部高燃的战争电影。1998年10月，叙利亚和土耳其签署反恐协议，中东排名第一的猎鹰特种部队被派往叙利亚执行反恐行动，但由于情报泄露，猎鹰小队刚刚抵达任务地点。 就遭到恐怖分子的围攻，小队狙击手迅速占据高地，用狙击枪进行点射，其他队员则乘机角支持，形成交叉火力，疯狂射击。然而恐怖分子人数众多，很快就有一名队员中弹，队长见状迅速过去救援，顶着密集的子弹，成功将受伤队员拖到掩体后面。眼看敌人越来越多，队长赶忙呼叫了空中支援，土耳其空军接到命令之后，立马派出两架最先进的 F-16 战机，迅速起飞前去支援。另一边，队长决定让受伤队员先行撤退，自己则带人用镭射标记轰炸区域。恐怖分子见特种小队准备撤退，立马向头目汇报了情况。头目收到消息之后，果断派出上百名恐怖分子，浩浩荡荡前去围剿猎鹰小队，势必要将其一网打尽。此时，猎鹰小队已经陷入困境，恐怖分子已经推进到眼前，队员们已是困兽犹斗，只能苦战坚持到空中支援的到来。但就在这时， 恐怖分子开来一辆皮卡车，车上还架着一挺重机枪，小队狙击手迅速开枪，击毙了恐怖分子的机枪手。此时，小队已经无处可躲，只能不断移动位置进行反击。恐怖分子见久攻不下，直接发射出一枚火箭弹，一炮就将队长炸飞。但好在只是昏迷了一会儿就醒了过来。此时 ，F-16战机已经抵达交战区上空，但因为小队没有成功进行镭射标记，F-16战机只能冒险进行超低空轰炸。 空军高层不想因此损失一架战机，于是命令飞行员立马返航。此时猎鹰小队已经被死死压制，没有丝毫反击的能力，队员们已经做好了阵亡的准备，眼看就要全军覆没。F 16战机却违抗上级命令，及时赶到，瞬间就团灭恐怖分子，成功救下了猎鹰小队。但 F 16战机却违抗上级命令，及时赶到，瞬间就团灭恐怖分子，成功救下了猎鹰小队。但F-16战斗机因为超低空轰炸，爆炸产生的冲击波损坏了引擎，战斗机因此失去控制，正快速朝地面冲去。飞行员强忍疼痛，降落在了恐怖分子的地盘上。猎鹰小队则迅速收集枪支弹药，然后开上皮卡车前去搜救飞行员。与此同时，恐怖分子也正在赶来的路上，小队驾车靠近坠机地点之后，为了不被恐怖分子发现，选择步行前去搜救飞行员。但就在这时，一声枪声突然响起，恐怖分子锁定女孩，但并没有开枪射杀，而是一枪打爆了她手里的水桶。面对突如其来的枪声，女孩吓得失声尖叫，一旁的母亲急忙大喊，让她别跑。接着，恐怖分子又补了一枪，故意戏耍这对母女。女孩的母亲赶忙跪下求饶，远处
去，悄无声息干掉岗哨之后，摸到两名恐怖分子身后，突然发动袭击，一枪托干倒一个，接着一脚踹倒另一个，瞬间打倒了两名恐怖分子。作为中东排名第一的特种部队队长，两名恐怖分子根本就不是对手。队长锁住一名恐怖分子的喉咙，然后拧断另一个的胳膊，接着拔出手枪单手上膛，连开数枪干掉了对方，成功救下了这对母女。随后猎鹰小队迅速转移位置，因为刚才的枪声很有可能已经暴露位置，他们必须尽快找到受伤的飞行员，然后离开这片战场。与此同时，跳伞逃生的 F-16 战机飞行员在安全落地之后，立马将降落伞藏进了一处石缝，然后躲在一块石头后面，拿出随身携带的卫星电话求救。但不幸的是，在降落的过程中，卫星电话被子弹打坏，他用随身携带的医疗包简单包扎了一下伤口。恐怖分子正在赶来的路上，他必须尽快离开这里。结果没走出多远，他就发现了两名恐怖分子正朝自己的方向走来。飞行员赶忙掏出手枪，将子弹拉栓上膛。敌人越来越近，眼看就要被发现，恐怖分子突然接到一个电话，便迅速离开了这里。飞行员幸运地躲过了一劫。随后在逃往边境的路上，他开枪击毙了一名恐怖分子，救下了当地一个村民。村民为了感谢他的救命之恩，于是便邀请他前往小镇疗伤。两人在回小镇的路上，意外发现一伙武器精良的武装分子准备袭击在叙利亚反恐的土军。由于飞行员没有通讯设备，无法通知土军反恐部队，只能暂时先回到小镇上。镇上的女护士刚为飞行员包扎好伤口，就收到一个不幸的消息，恐怖分子已经搜捕到了镇上。女护士赶忙将飞行员藏好，选择独自面对恐怖分子。不料恐怖分子见色起意，准备对女护士欲行不轨。飞行员见状直接冲出门外，一把抓过恐怖分子，然后扣动扳机将其击毙，但自己也被恐怖分子抓住。确认是土军的飞行员之后，恐怖分子决定将其击毙。危机时刻，选择
瞬间就干掉了这伙恐怖分子，成功救下了飞行员。原本已经顺利完成任务，但飞行员却告诉队长，几百名武装分子正在边境集结，配备了大量的重型武器，准备袭击反恐的土耳其军队。队长听完当机立断，立马集合小镇上的民兵，决定对这伙武装分子发动突袭。特种部队的枪法究竟有多准？五名叙利亚恐怖分子正在一架 F-16 战机的残骸上搜寻物资，殊不知土耳其特种兵已经将其锁定。随后队长开始分配人头，六名特种兵迅速锁定各自的目标，紧接着队长下令开火。随着一阵枪声响起，五名恐怖分子同时倒地。为了防止战机部件落入敌人之手，他们只能在战机上装上炸弹，端着枪走远之后，果断按下了引爆器，将战机炸成了废墟。接着他们将去执行一项突袭任务，端掉武装分子的一个据点。这伙恐怖分子不但训练有素，还配备了坦克、装甲等重型武器，准备在边境袭击土军的反恐部队。猎鹰小队准备摧毁敌方的武器库，削减恐怖分子的战斗力。很快小队就抵达据点的外围，队员们迅速进入到伏击位置，锁定敌方的机枪手和屋顶的挡哨。随后队长一声令下，炮手迅速打出一发炮弹，炸掉了恐怖分子的弹药库。伴随着一声巨大的爆炸声，一场恶战正式打响。狙击手果断开枪，击毙了操控重火力的机枪手。面对突然来袭的攻击，恐怖分子被打了一个措手不及，瞬间就损失了一半人员。恐怖分子头目见情况不对，立马掏出对讲机，呼叫外出的大部队回来支援。几十辆皮卡车浩浩荡荡赶了回来。与此同时，特种小队正疯狂倾泻火力，将恐怖分子具体炸了一个底朝天。但很快敌方大部队就赶了回来。队长见状赶忙下令撤退，转移到小镇内部建立防线，发挥特种作战的优势和恐怖分子打巷战。很快几百名敌人追了上来，特种小队占领高处，不断点杀冲上来的敌人。但恐怖分子人数上占据优势，他们从四面八方发动了攻击，小队腹背受敌，被围困在了小镇，并且弹药也已经告急。特种小队只能不断移动位置，寻找机会突围。很快一名队员就不幸被子弹击中，狙击手也被一发炮弹炸飞。机枪手见状直接冲出去，对着冲来的敌人疯狂扫射，最终也被一发子弹击毙。眼看恐怖分子就要突破防线，空中突然飞来两架 F-16 战机，朝恐怖分子丢下两枚炮弹。紧接着大批武装直升机赶到，上百辆坦克也迅速驶来。土军反恐大部队及时赶到，救下了还活着的三名队员。飞行员因为胸口中弹，最终失血过多而亡。这场战斗结束之后，土耳其在小镇修建了一所学校，学校以猎鹰为名，以此纪念阵亡的特战小队。